这是桂花糕，桂林的特产。泡水花。这个是泡水花的，啊，你把它扣了，里面那个汁就泡水花。那别过去了。这是好大块子，从来没腌过泡水花的嘛。没问心震惊在汤山老边，支持桂林保卫战73周年。 桂林成光复73周年之间，我们关爱抗战老兵桂林志愿者团队仅代表500多万桂林人民，向你们当年为保卫桂林浴血奋战做出的贡献表示衷心的感谢。哦，没有你们当年的牺牲，就没有今天山水甲天下的桂林；没有你们当年的反抗侵略，就没有我们今天和平幸福的生活。哟。 老子们，不吃了，我帮你。没事啊。祝福你们健康长寿，幸福安康，啊！桂林抗战激愤，恶口轻翻，铁蹄张扬，山河破碎，家国兴亡，丈夫徐国，铁血而狼。 夹生出动，桂林益阳，古城抗战，长军当强，东北西南，忠勇抵抗，生死无惧，血染漓江，忠贞桥头，炮火连枪，屏风山外，浴血激荡，后山之坳，官兵瞻仰，七星夜垒，八百死亡，三江云泽，玉城同葬。 焦土一片，雪映残阳，沦陷九月，栽赃重光，盘古残石，数十亿坑，国仇家恨，尸逃彼场，碧水蓝天，青山兀然，各自勇士，勇志不忘，向桂林保卫战及光复桂林战役中抗击日寇的抗战老兵致敬。2017年9月3号。 好了啊，我这个都给你，谢谢你放起啊，放到家里面啊，向你们致敬啊！你们是英雄，桂林人民都不会忘记你们，广西人民不会忘记你们。这东西到时候你管收起啊！把个花，把个花儿们给他放着。我还有二弟在家啊，我是他们都快出来吃了。